今天回家发现托宝流鼻血了，吓得我赶紧带他去医院检查。医生先是给托宝清理干净血迹，再给他称称体重，检查一下有没有外伤。先剪个指甲，给他做 CT。拍完 CT 后，医生说托宝可能玩太欢撞到了，平时在家跟他玩太嗨了，可能托宝自己没注意。如果家里猫咪突然流鼻血，医生建议先进行止血。医生给托宝打了止血针，然后滴了鼻子进行止血，希望托宝早日康复吧。